又出现了醉汉在医院里面闹事了。屏东有一名酒醉男子喝完酒之后到医院探病，但是因为他浑身酒气，被医院的驻卫警给拦下来。这名醉汉没有想到竟然出手殴打了驻卫警，警方获报赶到，男子还在现场大声咆哮，最后是被强制带回警局。一名醉汉喝得醉醺醺坐在医院门口，没多久他起身要进到医院探望病人，但因为浑身酒气遭到驻卫警拦下，没想到男子竟然动手痛殴驻卫警。维护这玻璃啊，都一公一杆啊，他人家叫我怕你公何进表是啊，去直接进表。警方获报赶到现场，男子坚持要进去医院，甚至对警察呛虾，还和警方互相拉扯。眼看男子不听劝告，警方使出公权力将他压制在地。醉汉出动了将近十名、警消人员来处理，真的是浪费社会资源。频频传出医院暴力事件，立法院三读通过殴打医护人员重伤，最重可处10年有期徒刑。虽然这次被打伤的不是医护人员，但警方还是依伤害等罪行移送法办。男子酒醉大闹医院，行为令人发指。